坚持曾经让我一度迷失方向，生命的坚持让我相信你是我的光芒。我只想以后会出现有你的每一天，我不想现在只见了你最后的一面。找到你的身影，我一直没出发，找不到你的心，我要怎么抵达。早安，早上好哎！发一下开播提醒。早上起床能吃香蕉吗？功夫能吃饭吗？我也不知道啊。等一会儿开。噔噔噔噔，嘟嘟嘟嘟嘟嘟嘟。怎么没事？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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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后天就比赛了呀，对呀。等一下开啊，稍等一下。还有人没来呢。
把这个这个领一下，超出上限值，这消耗体力吗？这是要我下一轮啊，门被锁死，嗯，他们在笑话，嗯，嗯，这在说什么？完全看不懂这个，只知道一顿点确定，确定。这又是什么？说会太过清醒怎么 OK， 舒服了啊，舒服了，舒服了。嗯嗯嗯嗯嗯，好爱这种感觉。伤者现学活动获取。这个衣服怎么感觉这么发你浮躁呢？拖了两个尾巴。这飞行器就是改了个造型啊，这个玫瑰，玫瑰挺好看啊。嗯，这个小裙子可以，这个这个就不好看了，这个小裙子好看。混混的，应该你们都想要这个。这个 VSS 一般般哦，奇洛尔还行吧，恩子也还行吧。那这个背包和之前出的那个什么什么什么女王那个背包不差不多吗？但是这个要好看一些。全红。多少钱出全套啊？这个看一下他们来了没？我关注。没有说会情感吗？好家伙，还有两个没有来，我是不是睡着了呀？不知道呀，他们人都在呀。人在吗？人在啊，消息没回啊。刚才问接待，他们说都在。嗯，那什么情况？吃早饭呢？不知道，我都刚起。
不是，抖音号吧。打着两个人电话，两个人电话都是正在忙线中，真服了啊！那这还连着麦睡觉吗？这是不知道。嗯、啊。谢谢小星星，谢谢小星星的三连水晶卡，谢谢。我中指怎么这么痛啊？这样一约下去就很疼。再猜一个呢？快了。蹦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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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鱼仔现在没有那把，那把什么 AK？ 那把白色的那个，那把 AK 好看。来了，开了啊！都睡醒了吧？都应该啊！来来来，别等一下落地，落地打转转犯迷糊，白给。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加油，特种兵！我需要武器。今天洗碗了，早饭都没吃。标记了一处地点。吃什么早饭呀？这我都很少吃早饭。他那个比赛他是后天是几点钟啊？晚上吧，六点吧，应该是。就打问是打三场吗？五场啊，两把海岛，两把沙漠，一把雨林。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各位特种兵请准备。那这不行啊，那这我们今天几号呀？那我们明天后天不是得打沙漠吗？对呀、啊。嗯。哇，哦，我这个赛季都没打过，打过雨林了。谢谢鱼仔，谢谢鱼仔的彩虹小汽车。
撞车了。谁呀？这 boss 里是我之前的一个朋友，他自己单独开团去了，一直没开起来。为什么？他之前还玩某星的，然后老板很多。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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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西风，今天你开车可以吗？啊，今天我开车。你们不开啦？我操他妈！这俩怎么同时掉线啊？他俩被那个啥了，封号3,650天。我操，同时掉线！怎么可能3,650天呢？同时掉线吗？不是只有我吗？你俩同时掉线。兔子，对，这些游戏是真嘚儿。清风，今天你开车可以吗？为什么？因为比赛谁坐你车了呀？比赛坐我车？啊，对啊。我不会开，我要看你们开。我比赛都开不了呀，你说摇摇车还我还开一开，嗯、啊，你都不会开吗？三辆车，两辆车起步啊？不是啊，你打比赛你怎么可能打火力车呢？你单独开车的呀？嗯。我意思就比赛我可以当头车，我就自己开了。啊，没事儿没事儿没事儿。我打比赛我都是自己开的。今天还是你开啊，没有事没有事。嗯，我随时能转变啊。那今天兔宝开。我开就我开，真是。大懒蛋小鹿啊，你开玩笑我哎呀，行行行 OK。 咚咚咚咚咚咚咚，等我陀螺仪开累了再喊你过来。嗯嗯，肯定的，你喊我再开4小时我和平之翼走了走了，我去大仓拿个甲。我没急救包，我也没有急救包，556子弹可以分。嗯，一个大包。我蓝牙耳机不知道咋了，反正连不上了，用的有线，一会儿有电流跟我说一下，他是转接器。嗯，为什么连不上？你把那个蓝牙给他忽略一下，就重新再大连一下。昨天试了一下，不知道是不是没电了还是什么，反正忘记给它充电了。一会儿充满电试一下。大沙漠就看你跟江城了，小鹿。什么东西啊？沙漠呀，
打沙漠的时候，我俩地形不太熟。对呀，得看你们俩指挥呀，我俩小白嘛，真的纯靠运气。哎，开圈好不好？别呀，别这么搞呀！不，真的呀，真的不骗你呀，真的我骗你。小鹿的沙漠指挥怎么回事？我打比赛，我操，沙漠都是看运气的，看圈的。嗯，打比赛就沙漠纯看运气了。沙漠确实很吃圈运，除非你的刷的不好就完了。除非你的枪法跟锁一样，硬打。平地刚拉人家四个吗？一个人炸人家四个是吗？人家刚漏你就秒，刚漏你就秒。飞船上有人。都是做人的呀。飞下来，他下来是有延迟的，也就是说他走了一会儿了。他刚下来就是，哎，身上，前方有危险。哇，好残，好残，好残！没先，哎哎，把人机打死了，迷宫楼顶了，嗯，有人上飞船，怎么？后身上有人吗？我看一下。勾雕在干嘛？嗯，跑二圈半是不是？我扔雷了，拿了个车山上。出手我扔雷盘了，进门是有人的，有人左边。迷宫楼二楼吗？厨房楼，他可能在厨房楼了。对，我也这么说。打算去厨房楼看一下，但有点不敢去了。厨房楼很难过去的呀。算了，别过去了。老六，后面山上还有人呢，要么就算了。这个人应该不多了。六哥，当时就看到两个。走吧，六哥惹不起。太阴了，他还在山上呢。前方有危险。快走，我们车被他修了两个，又倒一个，倒俩了，别管我，跑这么远的吗？我看，我天啊！前方有危险，还有吗？没了，近点没了，不是之死。哎，下来个伞，卡了的，什么小布啊？哦，有枪声。小兔子，前方有危险！大仓顶上啊！修！
我贴个包，哎哎，没有大包，还是没有大包。大包，那我地下丢两个。我靠，快扩的没呀！有时候用直角也挺好用的。那、什么量本来就好用。像我这样。干嘛、这个人？走了，不管他了。今天再搞一把四十杀，左键。噔噔噔噔噔噔，他们开着车就走了，就不接我，都不接我，一枪打不中。其实骑摩托车可以飞这个点，我看怎么这么屌啊？飞鸟啊？就这个点，黑科技、啊。有那时间，还不如直接四个人上飞机，直接飞下去把他打了。那四个给他打鸟。到头了。前面有车可以换145。小小兔子。噔噔噔噔噔噔，这每一个一句。噔噔噔噔噔噔，纸短情长啊，数不清当时年少。我的故事还是关于你呀。去山上等着吧。怎么会爱上了他，并决定跟他回家？这个掉得快，怎么卡卡的感觉？我Grugia。给他打个雾呢。半年产，别着急，慢，不要慌。你在里面消费呢？细品，细品一下，加油加油！我加，我加桶油，我加上了，加两桶，直接加满得了，加不满还。天然气是不是没开？好像是没开，得开上。耶呼！这矿都没人舔吗？都不甜，又升了分卷。我放了个鸟，没事，走。很好。你要舔空头舔完就放个鸟，然后走，跑路。有人来，那多利鸟发现敌情，先回去。哦，是飞这个地方。记错了，摩托车从旁路上飞，摩托车从旁路上飞。你跟我说你从那个水塔那边直接飞学校旁边那个，这太远了呀！直接开科技，飞两百米啊！记错了，直接开科技，我可拼妹妹声音真甜，妈了！哎，对呀，才发现吗？上次和他玩的时候，我就发现了，这有人，
动车要跑路，要跑要跑，没他们先跑，房间有人啊，房区倒了，很残很残，没了，死完了，支持的，支持是吧？嗯，支持。我靠，这种队友要的干嘛？这是开个大，我操，开了就跑了，这队友还没倒，我就开车跑。他说：“我拉个枪线，我拉个枪线。”自己命也拉没了。我傻了呀，怎么自己一个人走啊？他可能是真的想拿枪线。哼。年纪轻轻不学好，学人家拉枪线啊。嗯，对对对。是点什么呢？噔噔噔噔噔噔噔，那可能是真的拿枪进去了。他盖的那个吉普车，进吉普，那可能真是想拿枪线，错怪人了。这朋友。小小少年没有烦恼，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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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哎，我操！怎么唱着唱着唱成黑猫警长了？到底是我卡还是我不卡？你卡。嗯。好家伙！差点跳了，没有那种感觉了都。37个质量级哦，走开点去，几杯热水喝一喝，抓点吗？整转转，嗯，看情况呗，到上点有人，蒙克站。嗯，这真是遗忘的空投。哎，又是全是没空，他舔了不下4-5个了都。哎，有人开飞机，去大山。前方有危险，精准降落。哎，我操！应该是精准降落了，没看到人跌死的。掉下来了，他飞机掉下来了。对啊，他飞机在那。他人上去就行了呀。对啊。等一下，他下来会摔死。加个油吧。那这人不会是鲨鱼吧？这么狗。大山顶跳下来摔不死，就正好一丝血。哦。恭喜风吹车升到16级排牌。那是我们打的分，记得。不是吧？哇，全是没空，什么鬼？
吧，没用的。八戒，你又掉价了。哼哼，你又掉价了，八戒。嗯。今天比赛啊，啊，今天没有比赛，搞错了。今天的比赛到19号，今天的比赛不是我。渡边那个野区是不是有个车呀？西方向。没有啊。啊，是有个车。19号的才是我的比赛。是进圈二吗？那我也不晓得呀，我也是昨天才知道。圈边杀手。哎，这个前方有危险。就今天的比赛，如果是我的话，那也只是一个娱乐赛而已，知道吗？娱乐比赛。打呀！不是，都在等他不动吗？是啊，啊，结果他一直在那里多多多左右左右的。对啊。管他呢，四个人集火就完事了，他再动也动不了。这个人还挺会的，这个人。还有一个人吧。那左晃右晃，左晃右晃。一直在你小碎步啊。挺会接子弹。接得好。不会就他一个吧？可能是，就他一个。对，队友。这个夹车库晃点，这个夹车库应该有人的。嗯。给他打掉。站这不带圈。走啊，我开蹦蹦先溜了啊。门开过去。到底谁开啊？干嘛你要开你就开一个嘛，真的是。欺骗人的感情。我去教堂拉一眼看看一下啊。拉呗。来。恭喜空行升到18级排炮音。打一下。挡掉，挡掉。哦，看见了，看见了。那半波。对。小鹿，跟我冲。上车，上车。我这也倒一个。你打的是这儿的吗？小车库旁边的树子。你要跑啊？我脚着裤走了呢，脚着。我靠！脚着裤大翻一个。脚着裤满编是吗？脚着裤。不是不是不是满编，不是。可以抓，可以抓。抓他抓他。那小鹿小心点，他往你那边看了。有人来我教堂了，有人来我教堂了，快走走，满编。满编去教堂了。没看到，车身是不动了，可能听下面三层楼了。没动静啊，我感觉是进去了。他们应该进去了。哦，在迷宫区吗？假如果这么怂吗？在迷宫区。小小少年。那个机甲上有一个。那个机甲上有一个。前方有危险。噔噔噔噔噔噔噔那那白雪公主到吗？机甲那边。前方有危险。那这个圈刷出去了。我把他车给他打。标点分压。标记了一处地点。走走，我们去看那边吧。这边防区他管不到他。哎，一会儿吃寡妇汁或者那个半波。这个点怎么踩呀、啊？别那么踩，这点慢慢推吧。哇、
哇，好几个，好几个，好几个。你们在摇车吗？没有。前方有危险。你的棒棒上吗？三三楼有人顶他了，好像。我这来车了。前方有危险。右边坡吗？左边不支持。左边不支持。在这里，前方有危险。来来吧，来吧，把他吃了吧，可以下去丢雷，走走走，把斧头给他推了吧。三层楼俩人的，我跑甲都过去了。你左边好阴啊。哎呀我操，哎有个雷弹出来了，楼顶倒，楼顶倒，死了吗？就死了吗？前方有危险，你这边我不要脸，看我不要脸，我操，砸了兄弟们，要封号了，封号了，封号了，这绝对封号！我操！哎，下水道可以打，前方有危险，下水道可以打。前方有危险。前方有危险，前方有危险，下水道也倒两，我还补了一个。蒋晨上车，先打后三吧，先打后三，不然会被打屁股的。打我这边三，我这边有小坡了，不对，先打我这吗？帮你，有嘞有嘞，修路修透，是的。支持支持。啊，不是一队的。打得我五五六三百发都没子弹了，这里不全是包吗？我没舔过包，我就十九发子弹了。兄弟们冲啊！呼，哎，牛逼！牛啊牛啊！我就杀两个，我裂开。这不你昨天的我吗？哎，这不刚好四十个吗？哦，没有，没有，没有，三十个。三十个，少看那个一。嗯，三十个呀，挺棒。才三十个呀。那三十个要半单吧，要他要半单，那也行，那也行，直接报吧，兄弟，你报你报，我跟你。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加油，特种兵！不是。你玩竞猜去哪儿了呀？我操！我竞猜去哪儿了呀？
没了吗？哎呀，他直角 M4 很有感觉啊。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各位特种兵请准备。你们有啊？那为什么我没有了？我卡了。嗯。牛的牛的牛的。我重新进一下。没有嘞，我讲。欢迎你哥。早上好，那个。那你看你们房管能不能开一下，能不能开那个？你看你们能不能开啊？我刷新了，没有。刷。再次。再说次抱歉，抱歉没有再见。可以啊，这 ID 啊，这俩人。嗯，电流了。嘣嘣嘣嘣嘣嘣嘣。哦。有一段啊，中断了。我去一条街。我去中断吧。他们去三角了。嗯。来，想试试他。这第一把走路怎么跟个人机一样？我去三加二了。嗯。不对不对，我不去三加，我去六他。他们有人往五六房走了，等一等。OK。这波就好说了。他们的目的是想绕到迷宫楼。直接去迷宫楼楼顶。我叫进餐没了。哎，这个地方需要把它打了才能走上去是吗？不想打的。不能，不清楚。冇计呀。我下水道去了。这是个及格的六房呢。我就看到一个。哎。我那了，要压我了。扯呢，前方有危险。打一个，那倒俩，那今年俩都在倒了。留一个，留一个，那个别捂，钓鱼。他给他对位标点。啊，我这围墙一个，我围墙一个。探出来回去一下。前方有危险。那儿呢？那儿呢？一层半吗？一层半后面。一层半前面那儿上楼。一层半去了，一层上一层半了。我在地沟里了。笨蛋，这个，嗯，还有一个，还有一个呢，哎呦，
手枪。我一发进去，他在那趴着，然后我卡在空中了，他就拿手枪勾我。妈又搞这种的老六，我操，吓死我了！电流麦，电流麦，电流麦。哇，吓死我了，吓得我破防了，我的妈，受不了。破防。嗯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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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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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么搞天天的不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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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老六给你送温暖我换耳机去那电充满了应该是可以连了好像是没了，我靠！这是什么情况？多一个恐龙。等我去问一下。W 蛋呢？嗯，哼 ，W 蛋早上现在他连早上现在都不搞了。浑水摸鱼。我这里有物资。我送你个手册行不行？主播主播，我关注你了，我不信找你，否则给我送一个手册行吗？你是小学生吗？你是小学生，我就可以送你个手册。没有枪呀！和平之翼，去大伤害一下呀！有个全职总能打的就好了。我背了幺六六八六，没有开竞猜的选项。现在多的是。我这里有物资。那究竟是什么情况？激光有人要吗？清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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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一个，来一个！好。可以上飞机。走走走。我操，这两百 M 四，我换一下。怎么飞呀？过来要不要？要不要？过来。我这里有物资。清醒地上缺个屁股多不多你要是缺屁股我缺弹夹缺屁股缺握把二十年小学生可以吗我刚拿的 M4 你二十年了竟然都还在读小学来有人又上去了去打他怎么回事去打他啊二十年了还没小学毕业不送受不了呢冲冲冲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有人上去了小心被摆正啊不要被扑了哎呀好呀好呀好来来来没有人有、哦、有人有有哎我操架一下架一下
嘞，打嘞。干啥呀？拉起来了，还差一个呢，送打手血了都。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全部压你去了。我一上去，那个人在楼道那卡着呢，给我吓一跳。估计没队友了。他现在卡不到那个 bug 了，就是可以透他一下。我透到了，反正我吃到了一个 bug 呢，嗯，好溜好远。嗯，哎。就还有一个呢，就这该死的兔子，不知道啊，加一下。对啊，我今天加的这个道口的，啊？这么阴。啊？人呢？要不然就三个吧。可能就三个了。跑了？哼！有可能飞下去，飞走了。啊、我傻掉了，直接没队友呗。下去看一下。修罗阵。双四了，我上去把那个快过天了，那光找人了呢，包都没填。小鹿的吧，只剩两个了，还有两个无了。你想要一个手册可以吗？兔子那边太能架了呀！都说了，你是不是小学生？你是小学生吗？他就在门口卡视角，好像一直不动。对呀、啊，我不好帮呀，我右手。和平精英游戏名：双子座分克216K，这个名字送手册。当我六的是吗？态度这么强硬的吗？可能一直在这待着，卡在楼在口了呗。围过去，刚好刚好到一个人那边，应该是我偷到中间有一个人在舔。副业写完了吗？啊？怎么还有人啊？飞船上？卡。作业写完了吗？你们作业都写完了吗？大楼上的。送个衣服吧，什么衣服都可以。那我洗个。早就写完了，送衣服可以啊，打卡呀，这个看直播每天打卡，点击我直播间那个啊，有一个页面，打卡完了可以抽奖，可以开启空投，我获得了一个唐装长裤红色的三天啊，你看，哎，这不就很美？这事我再抽一次，获得了888金币，我再抽一次又获得了一件唐装红色啊，三天，你看这不美？这事嗯。看直播打卡，我子弹扔这，看他聪不聪明，考一考他。我看每天有多少次抽奖机会啊？移动端观看横屏金五分钟，每天有五次机会，嗯，六次机会。什么什么东西？A 蛋呀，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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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那样说。开车了，开车了。几个呀？多几个人？车里倒一个，车那边倒一个，对，空的后面还有一个。哎，这个火为什么抛物线这样？他顶你了，和我说啊。围墙有一个，我要下去。不能在楼里待着。两个在回房，我去右边。夹着我呢。打药打药打药，我死不了。还有一个，还有一个。雷。我知道，我看到了。你打药吧。左边来了，来了是个呆呆，车后面。我不卡你。受不了，这个人，哎呦我操！疯狂地点枪，我醉了。这个逼趴在围墙里趴着，然后我也跟着他一起来这趴着。哎呦，我人麻了，我操！我跳房顶没跳上去，笑死人了，笑死人了！怎么跳不上去呀、啊？这？高度不够吗？嗯，应该是。哎，这就跳上来了呀！我这上来真大傻子似的，你跳上来。我看他的脚怎么是卡了？拉扯。我看他的脚好长。谁呀、啊？我的脚。嗯，这是老长老长，半个，半能半个。他刚才脚就跟那种像潜水员的那种带的那个。嗯，咱们是不是没车了？还有啊，这个橙色的这个车，这边还能开。这边我穿了半天，他这边还停了辆车，这车。全挡住了，这血量也不好。怎么说嘛？咱们游河吗？都行啊。走桥百分百死啊！这个船。都行，我们两个的实力完美配合一波上桥点儿，给他搞个突然偷袭。咱们能攻到桥头再说。
谢谢浪子和送的水晶大飞机，谢谢老板，大气，谢浪子和的水晶飞机。我感觉你可以去开车，我摸过去。哎，有他们走了，堵桥的走了，看到没？河对面开走了，去堵船了，有个船在对面。哎，他又掉头回来了，就上山了。啊？上山了，走了，没动。上桥顶吧。为了保险起见啊，我还是上个桥顶。来车了，后面我头屏断了，我靠，加油站停了。嗯，你先躲着吧。不漏就好了，看到没有？开船去了，是不是？你看到我？海边没去车哎，没看到人。哎呀，要跳远点，跳近了上不去。我上来了，上，不跳了。加油站的车走了，没看到停。哟，我操，没开麦。加油站的车走了，加油站的车走了。我看看前面啊，前面没看到，前面应该也没有人，我估计应该都走了。我下来了，没有。我开吧，你打药。哎，有点卡呀。
20个，也不是很多。哎呦，走吧。刷过去了。哦，毒岛这么多。该不会还有人堵桥吧？哇，全堵死了。左边房区有个车停的。好家伙，堵死这么多。嗯。那堵桥的跟我说，我跟你们拼了，我操！都别进去了。堵桥的也一起死了吗？嗯。不知道，可能是吗？太狠了！一下死了九个。没油了，你有油吗？没有，我加过了。着了呀，我掉，我有一桶油，山上把药磕了，打架。上两个，过来一个，过来一个，一个，一个大山，还有一个，我操，怎么了？UZI 死了吗？这边还有一个，我看到他了，去东江角落里，被别人打死了。这死了个毒狼，还打死了吗？哪里找的？右边，右边，石头后面，这个，这石头后面还有一个。前方有危险。跳金龙，牛掰！牛啊牛啊！级战备状态，加油，特种兵！我问一下，为什么我这个进餐没了？电咬我的小伙子！蹦蹦蹦蹦蹦蹦。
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各位特种兵请准备。记住他的衣服了，别让我看到他。糯米糖心饭，把你说饿了是吧？哎呀，点个外卖。估计是在回复吧，应该是。哇，好多人，三队，一二，啊，走了一队，两队。算剩下一队了，这两队要贴点。哎，有一队要去大仓吗？有一队要过来了，有一队去大仓了。前方有危险，东抓一条街呗，一条街都好找。一条街随便蹲个人过去就把六分。孤独，你别把对面不当人啊。真的呀，一条街不好搞吗？在山脚吗？还是在哪个地方？就那个墙头三家人那里，开始。OK OK。啊，我出动了，兄弟们，有个全自动枪了。出动了，出动了。我进你的脚步了。嗯，我来了来了。前方有危险。交给你了，江城。一阶倒了，过马路的。补了两枪。小路那几个？一个木乃伊。他可能在双阳台监理房啊，我这监理房有一个。最后一个一阶还有一个。 OK， 那就一条街了。前方有危险。二楼吗？看到他了，我就给他敲个铃。嗯，跑了。好家伙，跳起来躲人家是吧？好家伙，这不就是那个糯米糖心饭吗？给我搜饿了那个。靠一个一拖三。什么一拖三？好不好一个三拖一。我这里有物资。这个叫什么？啊、这个叫小鱼。嘿嘿，我叫小鱼仔。这个鱼不行啊。我刚才跟三角说的好好的，听到一声脚步，刚出窗口他就开天枪打我，给我吓一跳。嗯。然后吓到他就这样了，然后他就干拉去中断，也不知道为什么，然后就死了。嗯，哦，飞船上有人呢。我是外向的孤独患者，自我拉扯。来一碗康帅傅香辣牛肉面。哎呀，被打进去，
里面待一会儿，待一会儿，你看脚步。等他哪个地方，他这个才会掉下来啊？这个才会。嗯，开个球池。哪个？把后面。呀。东西呢？下来了吗？这是会掉东西吗？掉东西吧。信号不，昨天不是说掉吗？啊。什么？盒子。有吗？哦，盒子掉东西，这个不掉。我没有对着机器人狂打是不？啊，对着机器人打，然后把那盒子打到了，估计那机器人掉东西了。我这有二级头。嗯，我来了，吧？哎，怎么说呢？喷子的老六是最吓人的，突然给你来一喷。标记了一处地点。你这二级头怎么找不着了？在哪儿呢？你在二级头？我记得就在我这。别跑啊！我追你一大半圈呢！别跑，别跑！桌布。我这都抢着了，牛啊！我这里有物资。来，我去捡个二级头。啊，你也没二级头。嗯。走。呀，死了一个人头。谁骂我呢？谁？没点人头啊！好汉做事好汉当。那这个圈哪个地方必有人，我就去哪个地方。随便看。你个老屌骂我。我搞一堆那种跳小城的杀一杀，让他难受一会儿。你们是东北啊？走六倍的没人了哟。来，我给你带下来吧。 OK 啊 OK 啊，我们飞机上一波 Supplan。 时间的就上来，没事。你骂的，你骂的算了吧。黑粉头子惹不起。这摸过了。舍不烂。哇，竟然有 scar， 很好。谁呀、啊？这是他们谁收的呀？这是。开始的时候就亮了。哎，我知道呀，有这么穷吗？我丢，啥也不留。丢了呀，丢了。他们可能落地了之后。我这里有物资。四个人收。你们下面谁封烟呢？我分了。敌人分了。有车来了，看到没？上破一个金吧。哪里上？小路这儿没有车啊，我们先来小路这儿。没有。哎，我的妈！完了，来打鸟了！快来帮我，快来帮我！来打鸟了！一个大城，这儿呢，标个点儿，标个点儿，我砸到头顶了。打两，
我脸上。等一下，没人给你加啊，没人给你加。没人。快！早知道我直接飞他头顶了，不知道位置。没事，估计这是了一个，直接给他压了。下车。下。兄弟们下。这是。哦吼！俱乐部牛！我打这种要上线拉开，不要一直摇。爱线的孤独，伴着自我拉住。啊！神技！哇，怎么一点都人怎么快呢？哦，电摇我的就是这个屌毛他哥的，买个印度飞饼，就这个 MP 孤独，然后他队友穿了个什么黄沙过来一起电摇我，那就是那个叫印度什么飞什么玩意儿的印度。印度大饼啊，印度大饼还会飞。电影我半天，我就还击了。还击。对。还击可以行。你们看那个飞艇怎么样？是红的吗？我这边一直显示红色。白了。有延迟的，他们都这样。没有，上把打一圈了，我那个飞艇还红着呢。有 bug 的，什么队啊？我就上，哎，那在对面了，应该是。裤衩什么牌子呢？你要同款吗？你要原味吗？我给你邮寄一条。没有油吗？是不是没有油啊？我有，我加了。你才穿开裆裤呢！你藏在心底。哦，谁接的？够了。谁呀？捡空投。刚被舔完没多久，对，上面这个三行看一下，我感觉差不多。不对，下面找着头看一眼，空头看一眼，要么就是刚刚在四房，这个空头，但是绝对也追空头了，过来看他。拔了！左边大前方有危险！水滴男，看到没？哎，左边，直接咬他！他走了！走！大仓走了！回大仓！回大仓填空的再去。我加个油。他的地方不好搞。肯定大老远看到一块垃圾的，打我们车呢，快走！哪打的？大仓打的，就大仓。对啊，就大仓打的。但看到我们车了，所以说没去了。很细啊，这一堆。不摇了。他的地方也打不了。你只能去上房看看。你不打倒一个，很难过去的。那就恶心他一下吧。恶心他一下也行啊。修我们车。能偷他一个。我好卡呀！到底是你卡还是我卡呀？顶上有一个。
一二三，一起打。油罐上面看到了没？那个八打，这不好打一点。有树，油罐，油罐。看到我们了。我操！他们怎么车又动了？这个我能秒的，可惜。这一堆会玩。一点不漏。来车了，来车了，来车了，来车了！我前一个，这两个，走不掉我，没事儿。房子里面，房子里面，最后一个，死了死了，救救救！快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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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们要压，不一定，这个结果。听这个样子没压，嗯，笨蛋、啊。我肯定要来了，干啥了？还在打，没过来。没呀，没抽。来来来，对对对。我这上了，我给。他宣了。我们去下面蹲他就好了，他一会儿肯定要开锁了。这边会玩的，有威胁，把他弄死。他们先去捡矿头。走。怂吹怂吹。我坐四号位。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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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别乱扣啊！我感觉这车要动了，应该。蹲他，等他开出来，我们就摇过去。想的孤独患者只我拿车，怎么没看到他？是不是能拖到我们车？还在，还在，还在里面，还在，还在。OK， 这里刚好是能拖到。我怎么没收到？动了好像，三四零三四零，往视角往右转。哦，在这儿。哦、哎呀、啊，怪不得。哎，原来我跟小洛看错位置了。小能动吗？他又不在这儿。你们看西北那个方向是吧？动了动了动了。动了，要走了，准备。动车了，他要走了。饮料喝满啊。哦。
出来了。啊，你完蛋了啊！走，走。哎，小东西。牛、哎！牛啊！我操，大餐都是不。红烟，红烟，红烟，我要舔一口。好家伙，我去换车，你们舔吧。狗蛋，狗蛋，这狗蛋都没起作用啊！这狗蛋，我都没听到他开枪。我咋没开枪？我没听到狗蛋开枪的都。那司机。哦，可能是吧。嗯。一直唯唯诺诺，对对，嗯。他们麻了，肯定在骂了已经。这个小子是不是有病？对呀、啊，去三房。不进圈，我操！搁这儿扛我们，有病！我靠！还在等我们？嗯。我们是加场油。我在车上打他们，已经打得够惨了，哥呢？有一后座那两个。我打后座，我打四号位的那个打得挺难的。不敢进去。我们太坏了，不敢进去。是吧？嗯，这点都没人扎的。30个人决赛圈吧，这个圈。这个圈咱们也继续可以摇一下。走吧，走。不摇了，不摇了。打个点吧，30个可以摇，可以摇一下。稍微往前再走点，可以摇一下。人家狗味儿不一样，摇是能摇，就是怕没车了摇的，就很难受了。偏中心打靶去吧，左边那个房子平房。小心前面，小心前面那个。走了三房吧，就小木屋吧。嗯、三房在哪？就这个，就这个，打靶，打靶，打靶。上到点，上到点。这地方好容易被那个外层修车这些。把你挤上去。哎哎，我操，卡住了，卡住了。哎，我怎么？哎，哎，屁股屁股。前方有危险。十五号呀，那个房区。前方有危险。这是车。前方有危险。我怎么看到他动了呢？他挪车了。那个车不是一开始那个吗？有人瞄我们，有人瞄我们。前方有危险，是不是？给他吃了，他在后面，会打我们的车的。一会儿，小鹿别挂机了，快走。够够够！哪个房间？这个这个这个。前方有危险。不、哦，精准投掷。咱们车右手。下下下。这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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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操！这个人趴我脸上，什么鬼啊？这个人，这人坐车上，哎，泡了一个粉马。前方有危险。不是，我跟你说，这人坐车上，突然探出来打我，我都冷液在打。我寻思这队会玩一点呢，拿个枪线打他。Go go go go！ 去加油站吧，看看能不能搞。跑了狗奔了吗？这是。右边，右边和对面啊，和对面那个平房有人啊。对面有人。前方有危险。打起来，打起来。车地上。前方有危险，这车里有一个。我人头被 K 了，我服了。人头被左面打了。哎，再看到了，可能是炮楼的人拉过来的。
点点分烟。前方有危险。拉人过来救了。树后面。对。跑了二楼还有。二楼又倒一个，看一眼后面小平房，后面小平房我看不见。哎对，这边前方有危险，去我们对面了。哦，他再去把这人抓了，来上车，行吗？嗯，没事，你收你收。厕所后呢？我摇起来。前方有危险。啊，他去厕所里面了吗？啊，死了吧 ？OK OK， 我对河对面也要火力枪呢。对面金马在飞，我操！前方有危险。走啊走啊走啊，走啊，车在你们那儿，我看我的吉普，走走走，那就分头走了，那就分道扬镳。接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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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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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操我操我操，哎，没事没事没事，施工带施工带，快，你坐后位去，给你换快 OK， 我怕被扫在这，不会不会，你停，前方有危险。然后一看就难受，满编队哦，好像五五六可以分吗？没走，打一个石头两个呢，石头前方有危险，来来，子弹丢了，子弹丢了，七十八地上，我直接顶了，我这里有物资，滚下这下那的，应该没我啥事儿了，应该。应该没我啥事儿。儿童，嗯啊，死之前丢了雷吧？是这一队的人吗？嗯，看到了。还有两个呢。哎呀，太猛了呀，兄弟们，别在圈乱摇嘛。哎呀，都没杀到人啊！我也没杀到，我杀三个，我也没杀到。那打了个决赛圈，又杀了俩。那应该说只能杀一个啊，就怕罗雷一个。你们走吧，我要趴着六人了。嗯嗯嗯嗯嗯。做一个合格的老六，把腹腔扔了，是不是在河里阴着呀？这些人调底先。我看到了一个。前方有危险。俩人都在这儿。这个半坡石头下面趴着，吓死！我在趴着瞄着我呢，我操！又死了，最后一个，最后一个，我七秒，牛逼！我操！嗯，这俩人，太高了。牛啊牛啊，八分渡劫。哎，我这个死一星昨天掉了100分，接单的时候又掉了死星。你为什么要拿这个号？你那么多号呢？我那么多号。
我挺想打这个。我用我这个号撞车都撞不到他的。只能匹沙漠撞车。外向的孤独患者，知我哪知？开不了盘啊，兄弟们！给你们召唤一波小鲨鱼吧。开不了盘，估计系统维护估计在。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啊！加油，特种兵！这都被你们听到了。我先说话。吃啥呢，兄弟们？我也点个饭吃。你这好像上场吧就开始说点个外卖了。我不知道吃啥呀。你的信差也不见了，估计在维护啊。哎，没啥好吃的感觉，点个水煮。今天我也得点外卖了。点个什么？水煮肉，水煮牛肉，水煮鸡肉。真牛！你这刚起床还没一会儿，搁那吃这玩意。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各位特种兵吃个请准备啊，我去拿个外卖。大鸡排我外卖到了。哎，那吃个兰州拉面吧。姑妈出门有事儿去了。我都中午了，可以吃中午饭。嘟嘟嘟嘟嘟，我爱你。你让我一起床，你搁那吃水煮牛肉，你这直接要我命得了。怎么了？好吃的呀。吃不了。你中饭可以吃啊，晚饭可以吃。好久没吃了，有点馋。有一队啊、哦、有人吗？听说是有一队，看到了，在右边，好像在迷宫楼。爱我爱我爱你，迷失冰城甜蜜蜜。我需要武器，点一个嫩牛五方。吃个嫩牛五方加老北京鸡肉卷，小分子加一个，我不想吃那个鸡排。小 VSS， 我去一条街，我去三角了。前方有危险，压你们了，你进中段了、啊、进中段了都。我操，还是没枪，压过来，听到脚步了。我脚下楼里有一个，就一个人。听到了，就一个，那人穿的很普通，你们看着吧。厨房。哎，我操！哪呢？房顶啊。中段。就这个楼，前方有危险。一楼，都过来了。过去。我操！我这把枪怎么带？跟你面前趴半天。你们的陪玩没有我们陪玩萌，老板，哎呦，老板，老板拉我，一楼，没钱呀，没枪啊，
难受啊。等到我分你们一把枪就好了。不不不，我真没打死他，差一点，差一点。这一喷子没喷死他，火火掉大分。哎，我有个扩容就好了，这回合。噔噔噔噔噔噔噔，甲也没有，我操，一级甲都没有，太爽了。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加油，特种兵！我爱你。盒子独来我，独来我，你竟然三十多分掉一把可难打了。得打两把才能打回来。四十分哦，四十分。你爱我，爱我爱你，蜜雪冰城甜蜜蜜，蜜雪冰城甜蜜蜜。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各位特种兵，请准备。不收好点出去打，这没地方收了呀，他们都压过来是哪儿？外层有一队啊，这边。他们飘得很高，想过来。哦，哎呀，完了，打了喷子。都在隔壁呢，都在。掉一个，掉一个，掉这儿了。标记了一处地点。撤了一点，啊，感觉他要压我。出来救了那个没枪的，我标点数，厕所后边可以压，可以压。有人去对面打保罗餐厅的，左边怎么有人啊？站在你那边吗？咋了？死了死了死了。牛啊！瞬间融化。哎呀呀！想知道上把的我吗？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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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那个人拿油毡出来幺四。崩了我一枪头，我人愣住了。我的维克特有个扩容的话就好了。
就全给他们穿了是吗？路嫂。那也不一定，至少打第三个人不会开机烟枪了都，就八发子弹。你落地拿个野牛，谁敢跟你比体验枪？直接一梭子摁过去，对面都没补人，兔子补了补了补了。不是我说的补，刚才我说的，我说的，对啊，给补了就行。那个人开全麦说，别救我，别救我，把他们老板补了，把他们老板补了。哼，他们好坏呀！是啊，我就直接叫小鹿直接给他补了再说。那你这么说，我直接就不打第三个了呗？我直接把第二发发子弹把第二个给补了。对对对对对。你不是现在一打一了吗？不好说呀，怕吵着你。他打到你们，他打到你们第一个，他就哎，打到，负责了，他就说别救我，别救我，把他们老板杀了，不掉。穷啊，这都是什么装备呀、啊、我那个枪太破灾了，跟他又灾的三个破灾。哎呦，我准备去卡他后面的队友的，连个一级甲都没有，一把喷子一把弩。真假的？真的呀，不然我还死不掉呢。我刚才中段应该跟你们说了，中段三字楼有个 UZI 的。当时信号有枪的话，我俩能把那个人掰了，但信号没枪，我就没喊他跟我。我一个人跳楼顶卡后面的人去了。嗯，我撸了他一下没撸到，他屁股在这蹲着捡东西，捡了一下就跑了。我这里有物资。听到了，你拿弩射了还是？我这里有物资。然后他好像就跑到那个外面去躲着了。我这里有物资。要把AK。我不要了，升级头。他们打比赛没有人这么打的，那人摸过来就反拉过来。噔噔噔噔噔噔。打比赛都是拉枪线哦，你先给你偷个背身。对啊，各种枪线拉你，找你破绽。嗯。哪有人直接这么干拉过来？这倒一个基本上就可以说结束了。也不一定。是。基本上我们打皮层都是，只要对面倒一个，基本上结束了。就各种二抓一、三抓一。我这里有物资。不好打的。我们经常打那种，一多打一，打那种三保一撞车，有几个老板点三个陪陪，给俱乐部撞车，跟那个老板，这种怎么说呢，挺难打的，反正就，不是难打，你卡我，我卡你，对啊，就是也是卡，各种拉枪线替身打的，那落地真能卡十分钟哎，那肯定的呀，双子。